觉的。穿白色衬衫阿嬷来到邮局，一口气提领50万元，行员直觉不对劲。真够赚的钱哦。我知影。对啊，啊你亲情你有见过面无？有。啊，你什么亲情？你大多在赖顶管的写亲爱的，你讲亲情，我哪袂信？ 阿嬷退休金要汇给从未见过面的网友，对方匿名情郎韦恩自称担任联合国叙利亚维和部队将军，积欠旅费无法返台，请阿嬷帮忙资助。袁姐一听就知道是诈骗。喂，你是不是啦？有没有听见？你好啊，我话你应，那不要讲我派出所，我警察伊就挂电话。 电话打过去，对方没说话，背景音是一连串像是机关枪的声音，演戏演整套。但阿嬷不信，再打一次。我这边派出所啦，我这边派出所，你好吗？我属挂等我电话。阿嬷住在嘉义朴子，透过网络认识自称情郎韦恩男子，听从对方指示，从嘉义搭车到高雄，领出50万元退休金，接着再到指定比特币交易所汇款。幸好邮局领钱，行员发现，及时阻止。在远景的劝说之下，该名妇人，于是放弃汇款的动作。 对方故意播放枪炮的音效，假装发生战争，骗阿嬷相信，但连挂2次太不合理。阿嬷千里迢迢从嘉义跑到高雄，这下终于醒了，认清对方是诈骗集团，庆幸保住50万元老本。35张哲如洪属珠高雄报道。